从设计之初，我们依托自身风能自选平台，实现测风、选址、风资源精准评估，风电场规划一体化设计，再通过稳定性控制技术，攻克了超高海拔地区风能转化效率低、叶片易失速的难题。我们采用特殊的面漆技术，有效抑制油漆老化开裂及外露部件老化的难题，并采取最高雷电防腐等级1级设计，有效保证了机组的安全可靠性。